这个轴因为长期没有涂机油，已经出现锈死的情况了。那么现在拆线呢非常的困难。我们刚刚已经把新轴给卡进去了，然后两边的轴螺丝呢也把它给慢慢的拧上去。大家好，山地自行车后轴松垮，极有可能是后轴损坏了。那具体的维修方法呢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弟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咱们山地自行车的后轴啊左右摆动出现了问题啊。下面就有请潘老弟啊给大家演示如何维修。把车子翻过来，那还是我们的维修老姿势啊，把山地自行车翻过来。首先呢，用我们的手电钻把双边的轴螺丝给拆下。15的螺丝啊，拿个15的套筒，折下来。那这款山地自行车的轴螺丝是15毫米的。好，现在拆下咱们的后轮。我们把飞把它拆下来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轴已经是左右摆动了，很明显是出现严重的问题了，可能需要更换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是拆下飞轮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拿到了一个专用的拆卸工具啊，我们正在使用活动扳手，逐步的拆下。现在就已经把飞啊给拆下来了。这个座椅面坏光了。然后现在需要把轴给拆下来。好，现在把双边的螺丝给拿下来啊。哇，螺丝锈死了，不好拆呀。这个轴因为长期没有涂机油，已经出现锈死的情况了。那么现在拆线呢非常的困难。我们侧这边啊。现在就已经把轴总成给拿下来了。你钢网就坏了吗？哦，我们发现钢网也出现了损坏，那可能轴这一块的总成啊要全部更换。这个钢网坏了，我们没有配，把它改良过小组成的。哦，这涉及到一个改装的知识啊，因为这店里面现在没有这个钢网的一个配套。我们上2颗600的小组成。600的小轴承啊，双边各上一个。2个螺丝把它夹死。我们刚刚已经把新轴给卡进去了，然后两边的轴螺丝呢也把它给慢慢的拧上去。不太好安装啊，轴承好像跑出来了。这都钢网日了，肯定是的，花活筒也搞大了。那飞这边的轴啊，要留的稍长一些，两边的轴的长度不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现在把我们的飞啊给安装上去啊。那我们快速的把两边的螺丝给安装上去啊。你活络一点啊！好，现在安装基本完成啊，看一下整体的性能如何。那么现在把轮子给安装回去。好，没有什么问题啊。好的。好，没有问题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